改性把仙女棒放在纸上就能自动画画。先看视频。仙女棒画画，今天我们也来挑战一下，觉得我能成功的请扣一，不能的请扣二。这看上去那么简单，我觉得我肯定可以成功。对了，还有很多粉丝猜到我，让我测评一下这种最坚硬的糖果，据说用铁锤砸都砸不坏，这真的吗？行，如果本期视频点赞破1万，下球就安排。我觉得这个挑战最难的并不是用仙女棒画画，而是画一只鹿。你们也知道我上知天文下知地理，唯一的短板就是画画。首先我们先画一只鹿，尽力啊，照着画了。我们先把这个小鹿裁剪下来，然后在白纸上放上仙女棒。对了，在挑战之前还没有给我点关注的兄弟们，能不能给我点波关注支持我一下？真的能画画吗？这个咋点呢？嚯，纸都烧上。兄弟们，这好像也不行啊！你们看一下，烧得乱七八糟的。哦，不好意思，我忘了一步，喷水。我们再来试一次。好，这次我们喷上水，放上仙女棒。我去！兄弟们，你们看一下，好像还是不得行。我又去原视频的评论区看了一下，有人说要喷白醋，不能喷水，真的假的？我们再试最后一次，倒点白醋，喷上白醋，这次喷少一点吧，太多了好像也不行。兄弟们，你们看一下，不但失败了，还喷到我一手，都糊了。看到这里，给我点个998个赞，不过分吧？请问一下，问题出在哪？有人知道吗？